大家好，欢迎来到小薇的频道。2022年底，人工智能聊天机器人 ChatGPT 的发布，引发了社会各界的热议。很多业内人士都表示 ，ChatGPT 即将改变很多传统行业的格局。经过测试后，我们可以发现 ，ChatGPT 不但可以做数学题、编程，还可以写诗、作曲、写报告。尽管知识库还不完善，但是 ChatGPT 有着强大的理解能力。只要你能想到的问题 ，ChatGPT 基本上都可以给出相应的答案。在上期的节目里，我已经为大家介绍了 ChatGPT 的注册和使用方法。感兴趣的同学可以点击下方链接观看注册流程。今天，我主要为大家讲解 ChatGPT 的辅助写作能力。我会以实际操作的形式，为大家展现 ChatGPT 的强大写作功能，以及在联盟营销中的实际应用。你只需花几分钟看完今天的节目，就可以完全掌握 ChatGPT 的使用方法，并大幅提升你的网络营销工作效率，获得源源不断的订单。在开始前，我先为大家讲解一下传统博客的写作方法。在没有 YouTube社交媒体平台的年代，网络营销者们的工作重心都在营销软文的写作上。因为一篇原创性强的文章可以为推广者带来免费的流量，以及每月数千甚至过万美元的被动收入。尽管你可以复制一篇好的文章，并分享到任意网站、论坛、博客，不过 Google 算法机制会自动屏蔽无价值的内容，因此仅仅靠复制粘贴是无法获得搜索排名和流量的。所以，对于母语不是英文的营销者来讲，则需要搜集足够多的文字素材，模拟英文国家的写作方法，并需要使用语法检查软件，纠正单词拼写和语法错误，才能完成一篇英文营销软文。因此，英文软文写作对于大部分网络营销者来讲，都是一项非常繁琐和耗时的工作。最重要的是，即使你完成了一篇营销软文的写作，如果内容不够丰富，分析不够全面，也不会获得高排名。因此，在竞争激烈的软文营销市场中，如果想要成功占有一席之地，则需要付出比别人更多的努力。随着 AI Writer， 也就是人工智能写作工具的出现，软文的写作变得更加高效，但仍然无法完全取代传统的写作。最重要的一点， AI Writer 网站往往会按照实际生成的文字量收费，这对于很多初学者来讲，也是一笔不小的开支。有了 ChatGPT 这个强大的写作工具，我们不需要花1分钱，就可以在几分钟内完成一篇几千字的高质量英文营销软文。现在，我就为大家演示实际的操作流程。年末将至，小薇感谢大家的长期支持，欢迎新朋友点击订阅本频道，并开启提醒小铃铛。案例1 Bluehost 主机营销软文。Bluehost 虚拟主机因其低廉的价格、稳定的服务器，广受世界各地用户的追捧。对于推广者来讲，每单可以获得至少65美元的佣金收入。而且，虚拟主机的推广方法主要以营销软文为主。推广者会在自己的博客、Medium 平台发布主机类评测文章，添加上自己的推广链接，并可以获得每单50到1000美元的佣金。主机类评测软文的格式是固定的，我们应该从主机特点、折扣信息、用户体验、横向纵向对比、售后服务等几个方面进行文章的写作。由于 ChatGPT 现在还没有能力写出整篇营销软文，我们可以按照段落进行写作。以 Bluehost Pro and Con 段落为例，在对话框中输入这个段落标题， ChatGPT 就会自动识别并列举出 Bluehost 主机的优缺点。现在，我们只用30秒的时间就完成了一个段落的写作，复制内容即可直接使用。第二段，我们可以把 Bluehost 和其他主机进行横向对比。输入 How does Bluehost compare with SiteGround and HostGator？ ChatGPT 就会按照要求为我们进行主机横向对比。把这段文字复制到自己的文章中即可。以此类推，你只需按照段落让 ChatGPT 帮你完成写作。
然后把文字进行整理，添加上图像和销售链接，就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一篇数千字的营销软文。案例2：宠物训练教程的写作方法。在进行 ClickBank 电子书销售的时候，营销软文就是一种最常用的手段。我们只需编写一篇训狗技巧的文章，添加上图片和销售链接，就可以完成一篇营销软文的写作。方法还是按照段落写作，例如我们可以输入一段标题 How to stop dog barking at night。ChatGPT 会在最短的时间内给出最全面、最实用的方法，防止宠物狗在夜间发出叫声。把这段文字内容复制，并粘贴到自己的营销软文中即可。按照这个方法写作多段内容，并形成一篇完整的软文。在文章的下方，你还可以手动添加一段引导性文字，例如 If you want to learn more dog training skills, just click the link below to learn more。然后添加上自己的 ClickBank 销售链接即可。案例3：利用 Quora 问答平台开展联盟营销。很多人都想利用 ChatGPT 的问答能力，成为知乎高手。如果大家感兴趣，也可以尝试使用 ChatGPT 回答知乎的各种问题。对于西方国家的网络营销者来讲，他们更喜欢使用在线问答平台 Quora 来完成推广。Quora 的操作方法非常简单，你只需回答各种问题，并在 Quora Space 添加自己的销售链接。现在，我就以赚钱类电子书为例，为大家讲解一下 Quora 的引流方法。打开 Quora， 搜索 How to make money online 关键字，选择一个问题，把问题复制到 ChatGPT， 机器人就会根据自己的理解，为你推出几种解决方案。把文字内容复制到 Quora 即可。只要你能坚持回答问题，就可以把用户引导到自己的 Quora Space。在 Quora 空间里，你可以发布和赚钱相关的电子书。只要有用户点击购买，你就会获得一定的佣金提成。现在，我们就完成了今天的操作过程。ChatGPT 作为一个辅助工具，可以大幅提高营销软文的写作效率，不会出现语法、拼写错误，还可以提供完全原创且有价值的内容。只要你能正确开发 ChatGPT 的潜能，就可以让自己的工作事半功倍。不过 ，ChatGPT 还处于内测阶段，很多功能还不完善。如果遇到回答不了的问题，你还可以借助 AI Writer 完成文章的写作。今天的视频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点赞、订阅、转发本频道。如果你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或者联系小薇。欢迎大家收看本频道的其他节目，再见。